你的面条里怎么没有丸子呀？今天就一个丸子，你爱吃，给你。就一个。就一个你吃吧，宝宝，你累了，你看你瘦的。我不累，老公，你愿意吃宝宝，你多吃点。你吃吧，你家功劳你最大，你吃吧啊。特意给你准备的。你今天咋了？唯一的肉丸子给我吃了。快下来吃吧。给你一口吧。你吃嘛。给你一口。就是一个丸子。我吃排骨就行，你不愿意吃排骨硬。你不就一个丸子吗？啊，对呀，就一个丸子。我这不是丸子。就这么大？我这不是丸子。你这是啥呀？肉球。